为了纪念去年出道25周年，香港唱将莫文蔚昨天晚上在伍迪加里尔体育馆举办了角色25周年世界巡回演唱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是莫文蔚首度在马来西亚举办个人演唱会，但也是最后一次。一连串的劲歌热舞让歌迷留下美好回忆。开场一袭镶满水晶的裸色豹纹纱裙，头顶皇冠闪亮登场。莫文蔚凭着《如初之光》等串烧动感舞曲，成功点燃现场气氛。见到偶像女神卧底演出，歌迷欢呼加喝彩，卖力捧场。慢慢喜欢你，当你老了等一连多首耳熟能详的经典末世情歌，在莫文蔚的带动下，歌迷们放声大合唱。其中，外面的世界更是把现场气氛推向高峰，台下观众席尖叫声连连，沸腾全场。在吉隆坡站的处女秀对莫文蔚来说，除了是这一次巡演倒数第七场，也是她最后一次以个人巡演歌手身份亮相大马舞台。他坦言自己并不是要退休，也不会从舞台上消失，只不过对48岁的莫文蔚来说，去年出道25周年是一个里程碑，象征着跨越人生的下半场。未来的他计划把重心转移到音乐剧的制作当中，他也约定下一次和大马歌迷见面的时候将带上全新作品，希望到时候粉丝依旧支持记忆中熟悉的莫文蔚。RTM 张旭采访报道。